个钻进去干嘛呀？然后在这里睡比较暖和啊，这个。老刘，啊，你又开始搞啊？你沙都没推完呢。没想到，不要紧，我把进度搞上去了。今天是搞了一条，然后你收好了。等一下有兄弟们过来帮我看这些上水下水，先把这个灯线藏好，把那个布个盒子把它移到下面去。是啊，确实太丑了，这个盒子放在这里。我还以为你说我丑呢。本来你就丑。切割的位置很锋利的哦，你要注意你那个手。是的，没事，你以为你也是铁皮啊？我不是铁，刚才我摸这些东西摸了20几。好锋利的哦，刚才你应该要磨一下，或者用什么东西包一下。一下子装好。拿那个盒，拿哪个？给妈妈的电源，准备一下那几个按摩。今天就做你的小帮手。一直都是我的小帮手，再拿一个。拿哪个啊？两个都得。电源我不要工具，真的是。想使唤一下都不行，还得亲自来。手电筒给我。老刘，biu，丢啥丢？搞定了，老刘。定了，接线先。是不是剪错线啦？有啊，那插头那么好，你剪它干嘛？太多了，收不起来，接线就得了。我看你真够浪费的。浪费，不要了这些插头。哟，像头发丝一样的哦。头发丝我没有头发。光头佬。梳这个头发梳的还挺快的。管这叫梳头发。那不是啊，不是像头发丝一样啊，只是金色的而已。能不能不跟我讲头发？金丝毛。喂，这条穿过这里有点丑吗？这边这些插头也要剪掉是吗？不剪掉藏不起来。哎呀，哟，搞定了哎！搞这几条线搞了1个小时。这个你也拆是吗？哎呀，把它装到下面去。确实也太丑了，如果装在这里。拆它。这样子看起来就好看多了哦。刚才乱七八糟的，还行，不错。什么情况的？什么情况？钻进去的。钻进去，你怎么穿线进来？你要注意你那个光头哦。老刘，你有帮手来了。我来了，今天必须要找帮手。哇，小帮手就是厉害。喂，你这个身材进得去吗？人家是老六专用的，你钻进去啊。今天都有帮手了，还需要你亲自上阵呢？你是老师傅是吗？他们才是老师傅，我都有我的小师傅。在一开始，当初这小伙子技术不错，比老六好，那必须的。这不是老六的专业。老六今天打了一天下手了。没有啊，那这些东西都是我接的呀。等一下还要扔进去接线，这种的话还是让兄弟们还比较稳妥一点，靠谱一点。老六翻车六不靠谱。必须。等一下什么都做好了，当也上了，一放水，这个又踢，那个又踢，麻烦的。漏水不正常吗？还就要他漏水的小兄弟说的。要在管子里面漏好不好？这一天也兄弟穿短袖，老六穿外套，还穿保暖裤。哎呀，你看，发烧了就不一样。不是发烧了不一样，是人已经老了。我就知道你想说这句话，不跟你讲了。你不是空虚是肾虚，哈哈哈哈！这个钻进去干嘛呀？充电箱。晚上在这里睡比较暖和啊，这个。你来了。兄弟们，经过我们昨天一天的捣鼓，终于把这个装温差的线全部收好了。然后咱们超大锰鱼缸的上下水也装好了。下一步那就是装火泥了，兄弟们期待嘛。还有一个就是这里的背板，还有那面的侧板，咱们需要给它做一个鱼缸背景。有没有哪位兄弟擅长这个领域的，帮老六搞一个背景，符合咱们这个超大锰鱼缸的背景呢？有的话评论区告诉我，兄弟们。兄弟们说，这个不是锰鱼缸哦，是你的大舞台。大舞台。
还不是老六的大舞台。老六想了个办法，让这个大鱼缸、大舞台变成兄弟们的，什么样子呢？同志们听一下 ，O 不 OK？就是老六把这个缸做好了之后，兄弟们，你们来负责发鱼给老六，老六来扬给你们看，这样子就变成兄弟们的大舞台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样子可不可行？如果可行的话，咱们就这么走。哪怕你给老六发一条罗非来，也给你养得好好的，是吧？我觉得这样子很好。还不够巨虎一口的。兄弟们，你们去讨论一下，这样可不可行？来，继续整咱们的响烧烤。今天娃娃们说想吃烧烤，哎呀，后面咱们这里整好了啊，一边吃着小烧烤，一边赏。你确定不是烤鱼？算了，兄弟们，给不给力？点赞吧。